这边是琵琶湖的大金港口，这个是游船，叫做鱼喜港，非常大的那个游船。这边很棒的地方，很漂亮，不输那个神户。真的很棒。这边前面是琵琶饭店，琵琶湖饭店，好豪华。旁边有两个购物中心，这边是门口，干得很漂亮，蛮喜欢的，真不错的。很值得来坐船，在里面可以吃午餐。